玩具，小动物宝宝和动物妈妈。打开包装盒，首先呢，我们看到这是什么呀？小鸟。这个小的呢，是它的宝宝，大的是鸟妈妈。大象宝宝和大象妈妈。青蛙和它的宝宝。小猪和小小猪，这是什么呀？大熊和小熊。瓢虫，小羊妈妈和小羊宝宝，这是什么呀？小鱼，鱼妈妈，鱼宝宝在这里，很形象的玩具。宝宝动物会在妈妈的保护下。